原来呢玩咩游戏都系咯，你识玩先至好玩噶嘛。你都唔识得游戏嘅规则，你又冇相关嘅技术智慧，好多时都系铺铺都输晒咯。生命呢场游戏呢，原来都系咁噶，真系咁噶。点呢？我哋系嚟玩嘅啫嘛，潇洒走一回，开心又系咁玩一铺，猛整激气，痛苦。觉得好惨，又系咁样一世。嗱，玩游戏咧，只紧要好投入，但系又唔好过分投入。你明唔明咧？有冇谂过咧？而家我知道啦，人生呢一场游戏。讲到尾呢又是挺简单的。即是怎样呢？即是怎样呢？玩就去搏命去砌啦。看到成绩啦。得到自己想得到的嘢啦。赢到嘢返嚟啦，挺好。但是其实生命又不是需要成日赢的，成日赢不是不好玩的。你要明知是假的就去当真地玩，但是你当了它是真的，你不回不出来呢，那就很大剂。好多人都是这样，太投入了，当晒啲嘢是真的，搵条命去搏，搵条命去搏不紧要的，不过就是知道，讲到尾呢，所有嘢其实都冇所谓，真的其实冇乜所谓。你赚埋几多钱就带唔到落棺材啦！你几多嘅功名利禄、荣华富贵，几多人赞你，几多人闹你，都带唔到落棺材噶。真正重要的呢，反而是只紧要开心，只紧要好玩，只紧要享受，知道所有呢啲嘢都系咁假嘅时候呢，就可以悠然自得。 You are where you should be，所有安排都是为你，为这个世界最好的安排。所有发生都有必然发生的原因，剧本是这样写，我们未敢去演咯。咁就可以悠然自在了。